好，大家好，我是赖建成。那今天开红盘哈，我想在2023年的第一天的交易日呢，大家都很期待。但是呢，我们记得封关前呢、啊，国际上的股市并没有来得那么亮眼，台北股市也一样哦，这个有点开高走低一个情况啊、哦。封关日其实我说实在的，并不漂亮。纵使你是涨的啊、哦，但是似乎呢啊、就缺乏了那种力道。为什么？大家都在担心。哦，担心国际上的很多景气，还有很多负面的因素影响。但是我跟大家讲哦，2023年跟2022年完全会不一样，你的想法、你的选股模式也会不一样。我想今天这个2023年的第一天呢，这个当然除了跟大家说新年快乐以外呢，换股是我们的主轴。今天我当然应该说一月份的交易日有11天。这11个交易日结束之后，就农历封关啦、啊，就要去过年了，因为过年的时间又很长。但是这11天里面呢，其实会来得又急又快。你怎么样去换股？怎么样去抢红包？我们今天来跟大家讲。当然呢，从今天开始呢，有些科技股呢会开始出现一个跌升后的反弹。其实应该说这一段时间从去年以来，更严格一点是前年啦、啊。2021年，很多电子股就见到高点了，高点之后就不断的往下跌，跌得很深啊。我举个最近很强的例子给大家看，好不好？我们要叫你去买它，这个有些科技股里面，我们看一下，我们先看费半好了。费半这一段时间呢，从去年以来，你看它的跌幅，有没有？相当的一个弱势，费半。那费半向下弱势，那电子股里面不要说费半啦，纳斯达克一样哦，都比较弱一点。那国内很多电子股呢，说实在的，比美国的科技股更早跌。你看，我举个例子，最近涨上来的叫联咏，联咏的股价呢这个从前年开始高点，就一路的震荡走低。这 IC 设计族群呢有很多啊，不要说联咏啦，再来看看，矽创也一样。有没有都先跌了，比大盘还要早跌。大盘可能在去年的第一季才见到18619，很多电子股先跌了，就是库存的问题。好了，现在很多人手上有很多这些股票，不管是 IC 设计也好，载板也好，怎么办？新的一年怎么办？你看到他们很多底都打出来，对不对？很多的利空也开始出现啊，这个结束了，慢慢会结束，它有机会反弹。但是会像过去那么好吗？我跟大家讲，答案是差的。所以呢，要趁最近呢，元月份这些科技股反弹，你要做换股。哦，要做换股。我说这些电子股元月份会反弹，它叫反弹，但是它不是主流。哦，包括载板在内，你怎么去看？南电、新兴、锦硕，怎么去看？都是过去当红的个股。所以呢，新的一年里面，我要跟大家讲，2023年，新年快乐哈！要怎么让你前途似锦？我希望建成呢，建成可以陪着你来做一个换股，在2023年前途似锦的过程当中，我期望有你的存在，我们一起来打拼。为什么？我说过了，这个行情呢，很诡谲多变。大家有没有看到？今年的101，或许你不是在台北。北部的投资朋友都知道，你看到烟火，真的烟太大了，又下雨天，叫雾里看花。今年的行情呢？去年的行情是不是这样？雾里看花。但是建成看到101的烟火里面，我不是看到烟火啊，有很多 LED 灯，它照亮了整个夜空。所以呢，很多的个股呢，纵使大盘混沌不清，但是有些个股就会浮出台面，很小很少。但是呢，你要懂得换对。今天第一天跟大家报告，新的一年开红盘，我要跟大家报告怎么样去换股。那你手上的个股要不要去做调整？那我想很多的趋势在我身上。我想为什么节目呢？我们叫产业总司令，我说掌握一个大盘的趋势、产业的趋势。建成做研究25年了，带了那么多研究人员。很多人说，你不是在券商当董事长、总经理当了11年吗？为什么要离开？我离开，很多人老板都要留我，也谢谢他们。为什么要离开？因为我知道行情要下来了，
我毅然决然离开，要跟投资人在一起。很多人不知道法人的想法、大户的想法、大股东的想法，建成知道。所以我觉得说，大家很多投资朋友、很多散户、都会这样受到影响。所以我要跟大家讲，我们要换股，换股，我主轴在换股，换什么？我另外一边侧标，大家看到了，绿能、原物料、车电，有短线上有波段性的。好了，为什么要这样讲？首先呢，这个礼拜的重点，我先来跟大家报告一下，这礼拜很多重要经济数据啊，包括了很多经济十二月的制造业、服务业 PMI 终值，十二月五号联准会十二月份的利率会议，十二月的新增非农就业在礼拜五号，十二月六号。欧元区的十二月 CPI 数据，所以你看到这些呢，都是大家关心的。我们又要公布营收，上上下下，所以抢红包是要快很准，因为呢这些的干扰，你要让台股又开始一波段往上急冲，又有点困难。它就是一个整理，在整理的过程当中，你就要换股，要找对股票。当然呢，整个第一季呢，是偏多操作。为什么抢红包？资金行情是在的，台湾的资金行情是在的，所以我要跟大家提的是，国际上的经济体经济在2023年会变化，成熟市场，我不说这个是 IMF 预估的， 2023年你大家看到就是这个橘黄色的部分，经济成长率只有 1.1%，全球经济的 2.7%， 都比去年来的差。但是呢，新兴市场呢还有维持 3.7%， 你看到了没？持平，主要来自于中国解封之后的一个受惠。那你很多人会说，中国现在疫情很严重，怎么办？怎么可能？搞不好经济会大衰退，这叫短期的现象。这叫短期的现象，过了以后就好了。不然呢？摩根史丹利在《天下》杂志里面，摩根史丹利不会这样讲。中国的经济成长率在2023年是全球主要经济体最好的，有没有？他预估有乐观，有较差，有这个正常的情况的预估。但是美国、欧元区呢，很多有可能变负的，哇，那就完蛋了。我们如果全部都还是抱他们的话，我们今年的经济成长率压力就很大。你看到去年底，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公布了11月份的景气灯号。我们瞬间从18分掉到12分，变成这个蓝灯了，变蓝灯了，虽然最低分是9分了，差距很近了，对不对？这蓝灯怎么办？这蓝灯怎么办？投资朋友，既然是蓝灯了，这个景气面可能受到欧美影响，我们要靠什么？来自于亚洲里面的红利。因为中国解封之后所带动整个亚洲的经济面呢会开始起飞，去年很差的今年会变很好，就要颠倒过来了。我想这个从产业景气去做一个推估。另外一个呢，很多刚刚我讲说很多电子股啊，你说这些 IC 设计族群，我们再回到看这边，矽创也好，联咏也好，这些呢为什么最近在谈？从去年底开始谈，来反映了另外一个选股，去年结束了，开始要慢慢公布年报，去年的成绩单，有些真的还是蛮赚钱的，叫殖利率的题材。你不要等到董事会啦，我想讲到这样哈，有没有看到我们旁边有 Light， 有 FB 的粉丝团，有 YT， 这些扫一下，我会在新的一年里面，第一个跟大家在我的粉丝团里面跟大家分享哪些具有高殖利率的个股。会先启动，它已经修正结束了，它可能是这一段时间可以让大家去留意的高殖利率的族群。这几天我就开始陆续分享，你要加入 Light 才有办法去分享。绿能哪些可以买？原物料哪些可以留意？车电波段性是要看哪些？特斯拉不是特斯拉，不要一天到晚想特斯拉好不好？有很多了，所以从这里面开始要挑股票。因为呢，来自于中国景气的回升，或许呢，对我们的经济面会有一些帮助。因为台湾各个经济体都有交流，所以呢，大家不要担心啊。我回想到2000年，我记得就是放假期间，我跟大家讲过这张图表，对不对？
2000年的时候有升息网络泡沫，现在有通膨升息嘛，那时候企业获利不是大降吗？然后景气，我们今年啊，除了去年景气大幅下修嘛，但是呢，中国经过整理之后，2000年 GDP 再大幅度的高成长，这一次呢，最坏的情况过去了。虽然这一月份可能过年这段时间可能压力很大，但是会越来越好，景气会从谷底翻扬。两岸的关系，当时的时空环境跟现在都一样，都不是很好，啊，都不好。但是你记得2000年中概股起飞，中概股 F 4吗？现在中国解封之后的概念当然是焦点。陆股在过去几年有没有涨到？没有，因为就是它经济面太烂了，啊。那现在呢？你看这是陆股的月线图，啊，打了那么久的底，欸，收敛三角形整理，这慢慢慢慢反弹。所以未来呢，今年一整年呢，陆股的经济变化，还有政经的变化很重要，它跟我们的产业联动性也很重要。那欧美里面呢，现在不好，那有些呢叫反应高殖利率，开始会慢慢的加温。所以我刚才讲说，我 Line@ 里面要跟大家分享，这个第一季里面到底哪些具有高殖利率概念啊？经过我的筛选，我要跟大家分享。那因为大家可能没有这种资料可以去跑。那怎么去做判断预估？我有，我们的团队有，所以呢，我们今天的 Lite 里面要跟大家分享啊，高殖利率的一些啊，值得留意的。当然你要跟我们的助理跟他讲，哎，我要索取这些高殖利率的个股啊。另外呢，除了这之外，我想新的一年跟大家分享的资料太多。我刚才讲过绿能、原物料、车电，为什么这样讲？大家记得去年11月、12月，很多股票涨翻了吗？叫生技股。来看一下，这些生技股呢，每一档这叫美食，对不对？哦，这叫宝林富锦。哦，再来看呢，这叫中化生。哦，中化，你有没有看到每一档生技股的飙涨来自于什么？来自于中国解封的概念。当然，大家急需的药。所以中国解封的红利呢，有这些，有制药、食衣住行、观光、航空、原物料、绿能、储能，还有汽车。它有短线、有中线、有长线。待会广告回来呢，我要跟大家针对这些个股、这些族群呢，哪些具有机会，哪些是今天观察的重点，跟大家做一个详细的说明。非凡商业台，台湾第一个财经电视台，锁定非凡，掌握未来。数字的跳动都是金流，人生每一步都是投资决定。与非凡商业台并肩作战，才能看得更远。锁定非凡，掌握未来。定非凡，掌握未来。周一至周五，非凡新闻通，锁定非凡，掌握未来。周一至周五，股市现场。锁定非凡，掌握未来。周一至周五上午9点到下午1点半，
非凡抢先报，锁定非凡，掌握未来。周一至周五，全球新观点，锁定非凡，掌握未来。好，大家好，欢迎收看产业总司令。我想我们的侧标里面看到了抢红包开要抢谁，要快很准。我想去年十一、十二月有很多强势的族群，有一个族群呢，在我八月份的时候跟大家讲，那时候大家很担心电子的库存，我告诉我的投资朋友讲，IP 就是矽制材这一块，很多个股后来都创新高，但是十二月下旬的时候，你看看这档股票叫创意，创意的股价，呈现一波的修正，很多的 IP 股呢也都受到影响。好啦，它既然受到了影响，是不是告诉我们一个概念？我跟大家讲，可能呢高本益比的个股，涨幅太大了，去年十一二月涨幅太大了，你可能要小心。这个时间点就让我想到了，十一十二月，生技股有些涨得无法无天，可能他就要小心。有些呢，他会轮补涨上去，所以生技股的火种没有结束，但是呢，很多涨多了你要小心。我记得我在假日里面，大家觉得我们可能去玩，我的 Line 太多的粉丝在问，有生技的啦，有宅板的，有航运的啦，有电子的，半导体很多都要问他们手上的股票该怎么办。我在帮他们看这些啦，告诉他们的方向啊该怎么做。所以我说我的 Lite 里面呢是要跟大家很多的分享很多的资料，你有问题可以来找我。我想我在券商也好，在过去在万宝的时候13年，后来去券商当总经理当了11年。这二十几年里面呢，我带了很多的研究员，我接触了很多的客户，我知道他们想要什么。因为我常常在演讲嘛，底下一堆人，他们都可以来找我问我，他们碰到的问题在哪里？我想也是你们碰到的问题，不要客气，不要放弃自己的权益。你今天看到建成，我来跟大家站在一起，跟大家站在一起。所以我们的 Lite 里面呢，有很多资料跟大家分享。我刚刚给大家看到，这一波里面呢，有很多像中化，这些涨了那么多了，还有没有机会上去？很多人问我这个问题，生技股还有没有机会？我说过，有些有，有些没有，你要看筹码。我想，中国解封的红利里面有很多啊，这个食衣住行的，尤其像食的部分，还有衣的部分，这个衣的部分，食衣住行有很多嘛，你知道吗？当然，或许它不是来自中国，包水饺的市值就可以暴增。你知道我在讲谁吗？八方云集嘛。当然还有其他的餐饮，所以你会想象不到，很多的产业选股跟一两年前又完全不一样。电子股不是没有机会，它会集中在少部分的族群，概念不一样，所以我才跟大家讲，有些电子股它反映高殖率的概念。观光航空前一段时间也大涨过嘛。现在航空股今天的长荣航怎么看？这个地勤休假，因为不开心嘛。当然呢，他们都很辛苦。那为什么？会不会影响到股价？这个就大家去做一个思考。旺季来了，或许它的力道就不强。重点在这一块，我重点要跟大家讲底下这三块：原物料、储能、绿能，还有汽车。这个才是重点。才是重点。去年呢，我看到了军工，其实军工还没有飙涨的时候，我在九月份，十月份左右，我就在杂志里面跟大家分享很多的军工相关的概念。那时候没人要看啦，量很少啦。结果呢，雷虎
啊、哦、八冠，那合成我是没有去提到过，很多股票都往上。那时候我跟大家讲军工啊，因为无人机嘛，这几天你又看到俄罗斯、乌克兰很多无人机又被轰炸嘛，发展不对称的作战能力，我们今年哈，这是去年讲的嘛，国家队要成型嘛，然后呢，生技嘛，这个都是去年讲的吧。政府长远推动2025年的飞核家园啊，再生能源有离岸风电，那储能相关的，我也跟大家提到过，我在学生时代，我也进入电厂工作啊。大家不相信对不对？因为我们家做电厂的生意啊，你可以去查。我去电厂里面啊、学生时代去做一个打工，去看一看，去帮忙一下，赚个零用钱。那我又了解了很多。国内到现在很多储能赶快要建立，电网怎么样改变？因为我们用电越来越大，民生跟工业用电政府要把它分离，这个需要很大的工程，哪些受惠？我们当时跟大家讲，哦，电动车当然也是我们政策发展的焦点，但是呢，一定是特斯拉吗？很多人在幻想。当然上十二月下旬的时候，特斯拉反弹了。现在满街是特斯拉没有错，但是呢，其他很多产业、很多厂商也开始在生产不同的电动车嘛，竞争压力就出来了嘛。记得啊，裕隆还没有飙涨的时候，我跟大家讲哈、哦，特斯拉掉漆啦，哦，谁是新欢？哦，那时候跟大家讲的是裕隆，裕隆跟鸿海也有电动车啊。后来裕隆的股价呢，嘣飙涨。人家都还不知道裕隆在涨什么，建成告诉你了。绿能嘛，绿能的概念，我一定要买特斯拉吗？不要妄自菲薄哈、哦，国内也有很多相关的车厂嘛。你看看，裕隆就涨这一段，啊，当然最近在休息嘛，还有没有机会？很多人也在问裕隆还有没有机会，机会是留给你的，哦，因为有些因为。法规上的关系，我这边不能跟你讲哦，这边可以买，哪边可以买。但是我们可以一起来讨论，绿能概念有很多哎，你看看，我也跟大家讲高丽啊、华新啊、裕隆第二、中兴电啊、哦台达电，我们就不特别龙头股嘛，世纪钢啊，你看看这些绿能、储能的概念，前一段时间呢有没有飙涨？来，高丽，哦，高丽的股价。来到188哎，哦，这个当然产业总升级是从今年开始的节目。之前如果说你看我 YT 的上面的节目，一样叫产业总升级，我多早以前跟大家讲这种储能相关的股票，而且这些资料是跟大家分享的，哦，不吝啬啊，我跟大家分享的，华新大牛股它也涨了这一段，虽然涨不多啦，它一个区间操作，哦。储能相关的股票，中兴电也涨过这一段，还创了新高，每一档每一档，一档一档的往上涨。啊，前一段时间呢，啊，封关前呢，世纪钢还有没有机会？大家问我，世纪钢还有没有风力发电？政府政策的推行还有没有机会？我想这些储能股票里面还有很多。今天呢，我跟大家讲，我 Line at 里面，除了我只给大家看了这两档股票，对不对？中兴电、台达电，啊、哦，当然我不是叫你去追它啦，还有很多储能股票里面还有机会的。我说这些包括了高殖利率概念、储能概念，一起跟大家分享，它有哪些，帮大家整理出来，啊、哦，帮大家整理出来。那过去跟大家提到过很多相关的个股，中兴电大涨了，有没有看到？我们切入之后呢，就一路往上涨，但是我们不追高，涨了休息了，我们就休息，我们换别的，一档接了一档。你也看到了，我们在去年十二月跟大家讲钢铁的航海王，哎，我要跟大家提到过了，铁矿砂还有镍价，哦，在农历年前呢，啊，这个新历年前呢开始出现上涨，农历年前后包括了第一季，报价也会继续涨。为什么中国开始解封了？虽然现在疫情很严重，开始先抢货，不然以后抢不到怎么办？再加上呢，北半球的一个天气是冰冷的，
我要到南半球去买，所以呢价格就开始涨。你看中钢、中鸿、宝钢这些价格都在涨，这些钢铁股怎么买？哦，你不要乱买，哦，你不要乱买，真的不要乱买，只有少部分几档 OK 啊。啊，不锈钢啊，钢铁的上游 OK。那集装箱的报价呢，也开始止跌啦。这些长荣、阳明、万海有没有机会？啊，这些航运族群那么多，到底哪些有机会？怎么样去看待它？很多人套在长荣、阳明、万海，还有没有机会？你来问我，我告诉你解答。谈到哪边该要做一个换股的动作，你要去抢红包，抢对了股票。那时候我跟大家讲，我在看 BCI 指数要大涨，因为最近在休市嘛，哦 ，BCI 指数大涨带动了 BDI 指数的反弹。你看看这些船队，哦，这些都是建成跟大家报告的。我锁定了域名，36.5块就买了域名，后来涨到50几块，后来涨到50几块，你看域名的股价波段涨幅就54块。哦，或许呢？哦，不是短线，这些呢该怎么操作？航运、钢铁怎么做？储能、绿能怎么做？汽车啊，下次有机会跟大家讲。汽车的今年的成长性是逐季越来越好，哦，这是我们要锁定的。所以我建成跟大家讲，不断的强调，哦，储能的概念，哦，要把握住，汽车原物料要把握住。2023年前途似锦，记得要换股票，重点是在我们的 Light。好，我们 Light 你要加入才有机会拿到我们今天要跟大家讲高殖利率、绿能、储能相关的资料股。好，我想把握这个机会跟我们一起来讨论，也希望大家能够跟上我们步伐，加入我们行列。今天跟大家报这边，谢谢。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